有趣的铁路梗知识。OK， 各位老少爷们们，好久没有讲梗知识了啊！那么今天我们就来讲一讲。上大桥啊！这个梗呢，出自于特314次天成事件。当时有个车迷，也就是老朱，与一位司机师傅关系不错，他就这么上了车了。这上了车还没完事儿，司机竟然让他坐在了驾驶位上，在司机的指导下，竟然把车开走了。这要换作是我当时估计也挺兴奋的。当然，我不会瞎添乱啊。开了一段时间以后，老朱就说的是那句经典的话：上大桥啊！你说开也就开了，还录了视频，路也就大了，竟然还发到了网上。这个事情直接就惊动了国铁，在当年的论坛可谓是相当轰动的事件。从这以后，铁路上的天成那可谓是比登天还难。